最近换季叠加 H3N2 甲流，感冒真的太容易找上门了。鼻塞堵得睡不着，流鼻涕，擦到鼻子痛，喉咙干痛，还浑身没劲儿，是不是越扛越难受？别慌，今天给大家分享3个超实用的小妙招，比单纯喝水见效快多了。最后一个还1分钱不花，赶紧点赞收藏，跟着做感冒好得快。咱们先来说第一件事，盐水漱口，从源头缓解咽喉不适。感冒初期最常见的就是喉咙干痛发痒，这时候做好清洁护理，能有效的阻止炎症加重。做法特别简单，大人小孩都能用，还没副作用。准备300到400毫升温水，加半勺普通食盐，搅拌到完全溶解，淡淡的咸味就刚好，浓度太高反而会刺激黏膜，一定要在饭前饭后操作。每次含一大口水，仰起头，让盐水充分浸润咽喉部位，保持10到20秒，让盐水接触到喉咙的每一处，再慢慢吐出来。可不要小瞧这个方法，温盐水能温和清洁喉咙表面的病毒和细菌，减轻局部的炎症反应，还能滋润干燥的咽喉黏膜，缓解刺痛感，缓解了咽喉痛。第二件事才是重中之重，千万别硬扛，科学应对规避并发症，及时处理才是对自己身体负责。像出现发热、头痛、咽喉肿痛、咳黄痰、鼻塞、流黄浓鼻涕这类情况这大概是外感风热邪气引起的。调理以辛凉解表为主，经中医辨证为风热症后，可以用柴银等辛凉解表类中成药，由柴胡、金银花、黄芩等经典药材组成，清热解毒，利咽止咳。如果对这些症状置之不理，很容易引发一系列严重并发症。咽喉不适持续加重的话，可能会发展为急性扁桃体炎，出现扁桃体肿大、化脓的情况，不仅吞咽时剧痛难忍，还可能伴随高热不退，严重的甚至会影响呼吸。鼻腔炎症如果扩散，会诱发鼻窦炎，导致持续的鼻塞、头痛剧烈、脓气增多且不易擤出，还可能损伤嗅觉，留下长期不适。更要注意的是有高血压、糖尿病等基础疾病的人群，感冒引发的炎症和发热会加重身体负担，可能导致原有疾病病情波动，增加治疗难度。所以感冒后一定要及时判断症状类型，科学用药，避免小病变大病。最后再教大家一个不花钱的小妙招，按压迎香穴，随时随地缓解鼻塞。先教大家找位置，超简单，就在鼻翼外缘的中点旁边，鼻唇沟那个凹陷处，用手摸一摸，能感觉到轻微的凸起，那就是迎香穴了。按压方法也很容易，用食指和中指的指腹轻轻按压在穴位上，顺时针或者逆时针慢慢按揉，每次1到2分钟，力度不用太大，感觉到轻微酸胀感就可以。迎香穴是中医里管鼻子问题的关键穴位，按揉它能疏通鼻部经络，改善气血循环，让堵塞的鼻腔快速通畅。这3个实用的感冒缓解妙招你都学会了吗？别忘了点赞收藏，也分享给身边正在感冒的朋友，让他们也能少难受点。